开飞机去捡风筝，咱们出发。哇，这么大风，非要出来放风。这下放飞了吧？在家睡觉不香吗？这小崽子跑这么慢。刘同学，快点呀！风太大了，我先去前面帮你看看啊。走，咱们先去看看风筝掉哪嘎达了。嘿，我儿子说大概就在电线杆子这儿。咦，在这儿猫着呢，叫我给他创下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捡飞机去吧，我真服了，这泥可别把我陷进去。这草真高。哎呦呦，我的贝塔，贝塔可不能再有事了。哎呦呦呦，走不动了，卡住这里了。